各位大家晚安，今天晚上呢，我要跟各位开箱了。这是我从 Amazon Japan 买过来的两个喇叭，这两个呢都是 JBL 比较新款的 Flip 5，这两个呢是新款的。那这次买的一个，这个应该是蓝灰色吧，好像是蓝灰色。那这个是那个迷彩色，那这两款喇叭跟之前的 Flip 4其实是没有太大的差异啦，不过。它一样具有防水的功能，那就是我们去录影啊，或是像，好啦，就以这一颗的画面来看，外盒的照片来看，它是可以丢进水里，不怕水的，所以这个非常非常适合我们的户外运动。那甚至有些骑自行车的朋友，他有两个水壶架，对不对？他可以把它放在一个水壶架上面带着走。其实这个有点，它大小啦，大小其实就像是宝特瓶一样的大。但它音质非常的震撼。那我这次从 Amazon 入手两个呢，原因是我要试一下，它可以两个喇叭串联变成左右声道 Hi-Fi 的一个音效了。当然我不知道音效会多好，而且刚开箱还没有 run 过，所以我不确定它的音质是不是真的能够非常非常的漂亮。那我家里是有个 Flip 4，那 Flip 4其实用起来我觉得它的音质其实算不错。那 Flip 表现又是怎么样？那我们等一下就来试试看。好的，我们现在把两颗 Flip 4呢都从箱子里拿出来了。那我们看一下它后面有哪一些按键好了。在它的上方这边有播放跟音量加减的，这个可能是连结吧，这个不确定，等一下我们再试一下。那这边呢有它的电源线啊，电源开关啊，那这边是它的蓝牙配对用的那个按键。那这边是 Type-C 的一个衔接 port， 那Flip 这一个型号呢，它都有一个挂绳，它都有个挂绳，其实方便你提着，然后挂在某些地方，挂在包包上什么都可以啦。它都有这个挂绳，它这个设计是蛮不错的。然后呢，这个一样，Flip 5大家看得到吗？电源开关、蓝牙配对按键、Type C， 一样是播放键、音量加减键。好，在这边大家看一下，不知道看得清楚吗？好，那同厂加印，我拿出了 Flip 4，看一下 Flip 4应该看得清楚。那其实我们从外观来看，4跟5本身看起来好像，5稍微长大了一点点，它的高度稍微高了一点点。那它的宽度的话呢，5代是稍微再宽了一点点，这个部分可能是它单体。可能比较大一点那细部规格我没有看，那我今天让大家看一下四代五代的外观的差异而已。那真的看起来大小是有差一点的。那上面的按键是，这是五代，这是四代，播放键、音量加减、蓝牙配对OK， 他把这个四跟五的差别又来了，一样这边是四，这边是五。那它的一个差别就是它的那个。Hi-Fi 就是两颗喇叭连接键，四代是坐在电源线的下面，那五代的部分呢是坐在这边，那这边就变成蓝牙配对的一个按钮，是不太一样的。那四代这边呢是它的电量这边好几个白点，不知道大家看清楚吗？它电量的显示。那五代的部分呢，跟我之前开箱过的 Plus 是应该是一样的，这边这个 bar 呢应该会是它的电量的一个显示。好，那我们把四代先拿走。五代我直接先开机了，按电源键，不知道有没有电，因为它从日本刚过来而已。有的，蓝牙配对按钮在闪的。好，那我再把另外一颗打开来。OK， 两个都是有电，这边是电量的显示，大家看因为没有全满了，大概还有90%到80%左右了。好。那接着呢，我就会拿平板跟它配对，我们来听听看它的音质。我们先做 Flip 4跟 Flip 5的一个音质的比较，就
它们的音质比较。OK， 好，那我们来设置一下。好的，我现在设置就是大家现在画面上看到的哈，我设置了我的 iPhone X 啊跟 MV88 Plus 的 Shure 这个麦克风，它的收音品质呢会比我现在用的这个好太多了。然后我的音源呢就是会用这边我的一个 iPad 做音源，那旁边这颗蓝色就是 Flip 4哈，那因为它就是对焦在最近的距离啦，好，大家看得到。那不过没关系，最后我放上影片的画面呢会由我 iPhone 拍出来这个画面为准，好，只是让大家看一下我的配置现在是这个样子。好的，那我准备要开始播放音乐咯。Tell the truth real fast, and then we're probably done at last. Cause I got somewhere to be, and you're done deceiving me into thinking I couldn't do better. Yeah, I know I was probably crazy, thinking someday you'd change. There's nothing left to do now, so I'm playing the game. And so, heartbreaker, I've been working you out. You made loads of mistakes, but none that you talk about. I'm watching every move you make, and I'm on to you. Come on, heartbreaker, give in and surrender to me.
You better tell the truth real fast, and then we're probably done at last. Cause I got somewhere to be, and you're done deceiving me into thinking I couldn't do better. Yeah, I know I was probably crazy, thinking someday you'd change. There's nothing left to do now, so I'm playing the game. And so, heartbreaker, I've been working you out. You made loads of mistakes, but none that you talk about. I'm watching every move you make, and I'm on to you. Come on, heartbreaker, give in and surrender to me. Should have probably let me go, but you've got a porcelain ego, talking fast and punching low. 好的，我们刚刚做了 flap 4跟 flap 5中间音质的一个比较。那接下来呢，因为 flap 5它这个系列，不管是我记得第一代我不知道有没有啦，好，最起码我看过的三代四代都有这样的功能。我要将两颗 flap 5串联起来之后，我们试试看听它的 Hi-Fi 的音效是怎么样。那一样音效的部分呢，我会用 MV88 Plus 这个立体声的麦克风跟我的 iPhone 拍摄，让大家来听听看它的音质。那画质上当然会有点不一样啦，单眼跟 iPhone 拍出来还是会有点差距。好，那大家等我一下，我把它设置起来。好的，我们现在已经设置好左右两个喇叭都是 flap 5代。那我现在呢，就是拿出我的 iPhone 架在前面，然后用立体声的收音，我们来听听看它的立体音效是怎么样。好，那我们就开始听吧，记得戴耳机哦。You better tell the truth real fast, and then we're probably done at last. Cause I got somewhere to be, and you're done deceiving me into thinking I couldn't do better. Yeah, I know I was probably crazy, thinking someday you'd change. There's nothing left to do now, so I'm playing the game. And so, heartbreaker, I've been working you out. You made loads of mistakes, but none that you talk about. I'm watching every move you make, and I'm on to you. Come on, heartbreaker, give in and surrender to me. Probably let me go, but you've got a porcelain ego, talking fast and punching low, making sure that there are no traces of thinking I could have done better. Yeah, I know I was probably crazy, thinking someday you'd change. There's nothing left to do now, so I'm playing the game. And so, heartbreaker, I've been working you out. You made loads of mistakes, but none that you talk about. I'm watching every move you make, and I'm on to you. Come on, heartbreaker, give in and surrender to me.好的，那我们刚刚经过单一支 flap 5跟 flap 4的一个比较之后呢，那接着我又使用两支 flap 做立体声的一个效果在播放。那我自己现在还没有试听，不过我就直接先讲我单听 flap 4跟 flap 5单一支的感想好了。
我一样都用 50% 的音量去播放哈，那我感觉 Flap 5它的音量明显是稍微比较大了一点哈。那音质的部分的话呢， Flap 5的声音是感觉比 Flap 4更低音更雄厚了一点，但当然这种 size 的喇叭你说要多雄厚我觉得是不太可能了，但相较之下我觉得 Flap 4跟 Flap 5比起来， Flap 5的音低音的一个效果会好一点，然后Flap 5的音质呢是感觉是它的解析度是比 Flap 4还高， Flap 4的音质呢比较稍微闷一点，好，那五代的音质它的解析度我觉得是比较高的，我觉得五代的解析度是音质的解析度是比较高的，所以说整体来说四代跟五代除了外形上稍微好像变胖了一点以外，其实它的音质是有进步的，好，那所以如果各位现在在选择四或五的时候，其实我会蛮推荐五代的，因为我不知道现在台湾有没有进，我就 Avalon 买过来的，不过像这样的一个电子产品呢，因为它本身是四代跟五代一样都是防水的嘛，那防水的这样的一个产品呢，其实大家不要去想说我买代理商的一个什么正版的输入正版进口商的货啦，其实这个呢只要这种东西最怕就是电池寿命到了，它只要拆开来维修它的防水就破坏掉了，所以一般现在我相信啊大家买了之后也当然因为它没电的时候也不会想要去换电池，因为换了之后它本身的那个气密好就是防水部分会破坏掉以外，那因为 CBL 它有两个这个被动振膜，当你的那个防水性被破坏之后，它的被动振膜表示它没办法是气密，它被动振膜就旁边就产生漏气嘛，那被动振膜就会失效，所以像这样的产品呢，我是建议大家挑便宜的买啦，那所以我都会从日本的网站往 Amazon 去买过来，价格会有一些差距啊，我觉得蛮划得来的。然后最后再提 JBL Flap 4这一款，甚至更大的 Xtreme 那些都有很多那种夜市盗版品，那个价格真的是差非常多，我还看过有两三百块一个这个哦，这个 size 像 Flap 4 Flap 5这个 size 一个只要两三百块，各位不好意思哦， JBL 再怎么说它都是美国进口的一个品牌，绝对不可能出现两三百块那种价钱哦，所以大家在买的时候自己稍微注意一下，看到那个传单上有很便宜的价格千万不要买，买你会后悔。好，那今天跟大家分享就到这边， Flap 5的开箱，好，谢谢各位，那音质部分请大家自己戴耳机再听咯，好，谢谢各位，拜拜。